如果你要让我做一个高温熔炉，那么我会毫不犹豫选择电葫芦，因为这是我所能做的温度最高的炉子。至于你们说的托卡马克国家点火装置这种极端的高温装置，我实在办不到，而且我们普通人拿它也没什么用。所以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电葫芦。平时我们在路边看到有人烧电焊，都会不由自主避开直视，那是因为电焊的温度非常高，光线非常刺眼。普通电焊在工作时，电弧温度可以轻松达到5000度以上，瞬间就能在金属件上形成一个龙齿，所产生的强紫外线以至于让皮肤出现各种不适。但是也正是因为电弧的高温特性，可以用它来熔炼金属，这是电葫芦的原理。就温度这一点，已经远超木炭、燃气和感应炉。当然了，电葫芦也不是我强行搞出来的新概念。事实上，电葫芦已经在金属冶炼行业有着很高的占有率。比如我之前谈到的电石，也就是碳化钙，就需要在2000多度的熔炉中加工而成，而这就是电葫芦。像电葫芦这种大型机械设备肯定比较贵，因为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是不可能给你弄一个来讲解，所以只能自制一款迷你电葫芦作为本期内容的演示。平时我家里有许多金属废料，卖给废品站肯定是不划算，所以打算用这个装置把这些金属熔炼收藏起来。既然说是电葫芦，那肯定要有电弧才行，所以今天我重点讲一下引弧技术。如果是供电电压已经能击穿空气，那就不需要引了。第一种就是非接触式引弧，在激光那期，我用高压包配合高压2极管搭建了一个氙灯引闪器，其本质也就是引弧。这次我打算用变压器耦合的方式，也就是压活焊机那种，你先看我演示一下。黄色线圈感应出了电流。当我按下电温拍升压板开关时，升压板的高压电会优先给电容充电。当电容充满电时，电容放电电流会流经感应线圈，通过火花间隙回到电容的另一极。在此过程中，磁棒的另一个线圈会产生感应电动势。具体感应出的电压有多高，这与初级线圈的电压和线圈的扎数比有关。电温拍电压大概是3-4千伏左右，所以初级线圈那边少绕一点，有升压效果。我这有2种不同扎数的磁棒，扎数少的磁棒电弧距离最长6毫米，扎数多的磁棒电弧距离达到了13毫米。同时，这也是火花间隙特斯拉线圈的构造原理。事实上，这种电弧打到人身上也只是挠个痒，更别提用来融化金属，大电流才是关键。因此，我们需要接在一个低电压大电流的电源上，在此线路上接上一个高压电容，允许高压通过，就是这种薄膜电容，耐压1.5万伏左右。然后再串上一个电杆，就是这种在磁棒上面缠上线圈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电弧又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现在线路已经搭建好了，请问电源需要提供多高的电压才能顺利引弧？我们不妨试试看。其实电压达到40伏就能引弧，电压越高，引弧成功率越高。现在我把供电电源换成电焊机，这是我花了几十块钱买的，电压70伏左右，可以引弧。电流先选择最低吧，连接到一根铁针。坚持不了几秒就化了，不过好在是我还有钨针。这次我测试一下焊接螺丝。
焊点是比较难看，这是因为没有加保护器，飞溅也是比较大。这个再改改就能变成亚弧焊。如果有人对这方面感兴趣的话，我打算再出一期专题讲讲。第二种就是接触式引弧，就是电极轻轻触碰后再拉开，中间就能维持电弧。其实这个电压不需要多高，几十伏就行。电焊机电弧可以拉到5毫米左右。我以前做盐水焊机那期，电弧能直接拉到5厘米，我表示很震惊啊。所以我这个电弧炉选用的是第二种，也就是接触式起弧，主要是搭建要简单一点。背面是控制电路，中间是一个延时继电器，上面一排继电器包括 H 桥等一些逻辑门。用晶体管的话，焊接引脚很麻烦。这个是设备开关，这个是水泵开关，这个是电极夹温度显示。总之，它的运行逻辑是这样。按下开关时，碳棒向下推进，直到接触物体起弧，然后向上收缩一段距离，然后保持静止。至于该向上收缩多少距离，可以调整时间来控制，一般保持3毫米的电弧距离为宜。如果是金属融化时导致高度降低，因而会触发一个推杆向下试探的命令，直到再次引弧成功后保持静止状态。关闭开关时，碳棒则会复位到初始状态。如何感知是否引弧成功？事实上就是感知电源是否有电流流过。我用的是干簧管，用霍尔传感器也行。当线圈通电时会产生一个磁场，这个磁场会让干簧管的2个金属片吸合在一起，因此就能传递某个信号指令。所以这个黄色线圈就是充当电磁铁的用途。说了那么多原理，该测试一下这东西的实际表现了。供电还是那个小电焊机。调整一下距离。现在我已经关掉电灯了，光线确实是非常明亮刺眼。我之前曾经讲过，在白炽灯出现之前，人们想到了用通电的碳棒来照明，这个被称为碳弧灯，运行起来确实没什么问题。因为赶时间，这个炉子是临时做的，外面是隔热材料，中间是一个石墨容器，底部插入石墨棒，接入电源1级，倒入铜料。加锅盖子，升温要快些。这个就是刚刚熔炼的铜，栓洗了一下。在网上我也看到小型电弧炉的视频，不过人家的功率相对于我这个来说还是要大很多，而且升温非常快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是这样了。